消息哦，刚刚大家讨论到了四个人接种高端疫苗后死亡，具体原因待查，但是现在已经冲击到了接种高端疫苗的意愿了。指挥中心公布了最新数据，高端疫苗第一天接种的爽约率是 7.2%， 昨天第二天则是扩大到了 11.6%。 刚刚下午的时候，台北新光医院哦，接种率更跌破了90%，只剩下87.7%。那么之前呢，陈时中曾经说过，他说各厂牌疫苗的爽约率大概是5%左右，相较之下，现在高端疫苗的爽约率来到了11.6%，临时不打的比率看起来是比较高的。好，另外跟大家都有关系，食安问题，非洲猪瘟入侵台湾，现在真的要拉警报了，因为呢，这个验出非洲猪瘟的一个情况啊，越来越扩大。在彰化也验出了这个非洲猪瘟的疫苗，查获了包括了月饼、火腿等来自越南的走私产品哦，总共超过了48公斤。那么现场呢，已经确定其中5条名称是咸蛋、虾子、香肠哦，含有非洲猪瘟的病毒，目前紧急销毁。那对于这个非洲猪瘟的病毒入侵，农委会的主委陈吉仲现在此刻晚间7点开始紧急召开记者会，要对外来说明。好，另外呢，最新消息关心一下我们的日本。好，之前呢赠送给台湾很多 AZ 疫苗，现在日本疫情很严重，多严重呢？日本呢扩大延长了紧急事态宣言，首相菅义伟紧急宣布哦，将北海道、宫城县以及爱知县、广岛县等8道县新增到紧急事态宣言地区。那么由于日本呢现在全国每天的新增确诊数是来到了2万到2万5千人之间哦。另外，他们重症患者的人数急剧增加，日本官方坦承哦，医疗量能来说是相当艰困的。好，另外呢，我身上这件 T 恤还有我这个包包，是我们中天新闻的文创商品。好，它里面容量很大，而且有不同的颜色哦。如果有喜欢的朋友，可以扫描我们画面上的 QR code 到我们的快点购来选购哦。